各位观众朋友，你好，欢迎收看《南部开讲》，我是鲁宗芬。这个礼拜的节目要带你来一趟在地旅行，要一起到台南的将军去看一看。将军有一项相当特殊的产业，就是制棉业。这里从日治时期的末期开始，曾经大规模的种植棉花，因此当地除了棉花纺纱做纺织原料之外，也培育出相当多的棉被师傅。现在虽然因为进口棉花比较便宜，将军的棉田盛况已经不如从前，不过现在有一群当地的业者，他们合力推出体验旅游的行程，带着大家一起亲手动手来做棉被，要让大家重新认识这项特别的在地产业。到咱将军区，啊，咱将军的所在，啊，咱将军这所在吼，向西去就是咱七桂新马山沟，遐是以讨海为生，啊，咱嘛就是讲东平这边遮，咱的教练啊了，这方面遮吼，就是拢从事务农的所在吼。早前吼，咱的祖先吼，都有将咱这些这做棉被啊，这技术啊，甲带来到咱将军。哦，连阿了巷口这所在的电机吼，啊，所以因为迄阵经济上务农的时阵，拢是较无遐好，吼，啊，一寡啊，这少年呢，从这学棉被的功夫，啊，来甲伊甲学在手，啊，这热人的时间，就是倒来做事，啊，寒人的时阵，就是出外开店也好，啊，是讲请做师傅也好，你啊，从事这做棉被，嘛无啥物工业，嘛无啥物头路通去吃，这较早就当在做吼。全省的是国家都差不多第一个80%、80%+的趴线都拢是本地人，你我去遐开棉被店，大家自然而然就讲啊棉被粉、棉被粉。好来啊，我这吼、喔、来梳棉，互恁大家看一下。米啊，把它梳开，梳平坦，安尼，唔只规根安尼，可以当铺米啊做皮。迄个第二次世界大战要结束迄阵，日本在台湾，伊有需要一挂即纺织用品，就鼓励农家多种棉花。迄阵是算关键，若要上济，迄阵的台湾的纺织业多当咧发展，第50万，迄阵家拢有得钱。我会印象，我阵做囡仔打油来做时，遐差不多40-50年前迄阵吼，全台湾性素净的棉花，一日车来到我工厂的吼，非常的侪在拖落去。啊，迄阵的棉花是安那？迄阵台湾的纺织多咧起飞，好的伊就是抽洗啊抽了，爱就外销去。啊，其实迄阵的棉花用啥？就是咱抽洗的下卡吼，较初级的棉啊，啊来做咱棉花用。我前13岁就来遮做到今呢，已经要60岁啊。那伊我的老头家要讲算来，是已经3代啊，所以讲将近就是百年的迄、那个，那要延续了，真个是百年的工课啊啦。哦，这是50-60年前吼，迄阵所用做棉被功夫啦吼，这是叫做棉工吼，就是以前的棺材板迄个人撬开迄个挂，因为吼，你拿一支吼，你拿长期拿的时吼，有影较早人讲会带秋风，你家己看安尼有重无吼？啊，也规矩，也规矩的。你也看，也规矩的。你感觉淡哦。啊，所以讲吼，伊用这个是讲，算讲较厌气吼，较袂带秋风啦。这景哦，伊这要叫我下，我即嘛无当下，因为我因做大苦无当下。较早就是下下咧，这个钓是较早拼，啊，钓伫遮，靠我弄个，啊，袂因为这足重的啦。吼，啊，像安尼安弹，这弹了有声吼，这弹了拢有声。啊来，这是咱鲸腿，这鲸腿吼是乌心蕉做的吼，乌心蕉。啊，你这内底拢钱灌盐啦吼，这种灌盐。50-60年前，迄阵捧起咱台湾在起飞的时阵吼，迄阵所有做皮是用砍蛇啊，吼，一条一条安尼砍，吼，唔是像讲像咱咧有迄种蛇布，家己入面咧。啊，因为迄阵砍好的时阵，爱经过这轮，迄阵有骗囡仔，啊囡仔是抱起伫顶悬。啊，你遐坐咧，啊，有来坐，床好够重，吼，安尼抡，吼，抡遐蛇要掉，吼，啊，所以讲，较早做皮，咱讲实在吼，最艰苦的，一日两个人，吼，顶下手两个人，下当差不多5点开始做，做到用6-7点吼，要做两领皮来困难。啊，咱因为时代转变，吼，啊，到现在就是进入到机械化，像我正做的这是差不多后续这几十年吼，用梳棉机啊，梳棉开。啊，经过我一沿一沿来铺，吼，甲铺开。
啊，你们可以拿这个当棉花糖去拍照一下。啊，等一下哈，啊，我就来出给您看。只有你们来这里才看得到大棉花糖。来，看我，看我，两个看我。这个可以拿这样，这样拿。啊，拿45度，45度，对，好，那拍好就要做了哈。一根棉啊哦，你看我你举安尼转足简单的哦，其实讲的，恁等下举细啊，卷来顺，你就感觉。来一根啊。一根差不多2.5斤，今天棉被你制作的过程哦，你也一个人，脚手也较慢，头至尾吼那一点钟，这个是半手工的做法，就是讲吼，梳棉料和一根一根。啊，咱就是讲是用剪，用手工来甲铺铺棉啊吼，像摊开十字，安尼铺开吼，铺开棉被才会平方，啊，较有棱棱角角吼，较会水。你为什么最后面这边要凸出来？哦，当然我爱收尾做包，而且这种是个人的做法啦吼，每一个师傅你做的拢不一样。各位看那个师傅的那个动作，那个收得很漂亮。安尼较会感觉会水。哦，真大家讲有迄观念，讲暗暝的做高钉，啊，其实有影做高钉。安那讲咧，因为较早的人拢做一领拢8斤10斤，所以你也感觉做高钉。啊，你也像今天要改变一下，甲做较轻的5斤6斤，你嘛袂感觉遐唔钉。一领配6斤的，你若加薄薄啊，应该是头个4元拢啊够有够。所以含装备套鞋都拢同款吼，过程拢同款吼。洗棉被、入棉被都爱安尼。棉花不会跑来跑去，最重要的固定啦，固定的布啊啦。空气吼，伊袂去走去，啊袂一般哩话，你擦，加上咱棉被咧咬扭咬擦啦，啊所以就是讲一定爱家吊布吊开。伊个加固定，伊个布啊加白纱加啦，安尼吼靠岸，啊袂用电器安尼。哎，你那你做手工，恁被你吊的迄个布吼，拢有吊了较窄啦，吼一般一领被像我哩吊拢好。61步，脚手较慢，他20多分。啊，你啊，一般画脚手较慢的，一领被叠半两斤嘛，叠袂好。这叠布恁爱学开，等下恁拢爱叠叠的吼。体验的时阵绝对爱用叠的。棉被永远都是软软香香的。其实棉啊有一个棉啊味啦，还有一个天然的棉花的味道。又晒过太阳。哦，愈晒起愈好，像遐化纤的物件吼，完全都拢无味无啥货。今我甲咱介绍一下吼，咱这市面上吼机械化的棉被。那是拢用这技术棉做，啊，这种原料是啥物物件？就是石化类，是有提炼。啊，这种棉花，这棉花这是墨西哥进口的，这种纯天然的棉花。因为咱进目前咱将军才有提倡要种这棉花啦，啊，不过吼无够用。来，这是天然的棉吼，伊咧烧，您注意看哦吼，伊袂一下子倒去，伊会慢慢的闷烧，啊，伊烧开的烟就是白烟，你安那个喷吼，你替安那个喷，你会感觉亲像咧烧咱稻草。草的味吼，很天然的味道，袂讲会呛啊是安那吼，这是棉啊芳的味吼。啊来，这种哦你都不讲啊吼，你看，伊个烧了吼，就亲像塑胶呢，这真正会黏死人啊，我袂来骗你。万一有一天，咱伫外口哩发生拄着火警的话，你也加着迄个，如果那是像这化纤，你就好心面帮它包咧哦吼，包咧等于着我身躯甲伊黏掉咧。所以讲吼，我爱注意。这件棉被是完成的棉被吼，我搁入被单看一下。来，入被单这個过程吼，恁学一下吼，不一定哩，迄个眠床顶吼，你个客厅只要有宽阔的所在拢可以入。迄个被单，你就是甲边倒边吼，被单的拉链。吹就是朝你自己吼，朝你自己，长宽一定要放对，放好时阵就是这边，你这边不管吼，这边就是安尼，你甲甩过来吼，你一两拢开个过来了，啊这边嘛甩过来吼，拉链你遮吼，你就像咧扛，你的主要物件就是讲吼，一手你会记住右手推，左手拉，左手推右手拉吼，啊那个变过就好啊，过注意这边遮。夹啊！你的食指吼，直接夹啊，套直接夹啊，沙嘞，直接皮夹个沙嘞吼，像你出捏布的伊安尼个甩，甲甩出去吼，这边嘛是同款，用左手食指有无吼？你遮捏嘞，甲甩出去，这边嘛是你遮，你有看有对？你甲拖出来看有对？吼，嘛是同款吼。好来，棉被如果揭开，你感觉无平均？你轻轻的把它甩，轻轻的甩一甩，安尼就好啊吼。好 ，OK， 好来，小朋友，各就各位啊。
看这边啊，先看这边，左手，左手拿这个，这边拿棉花，好来，啊，你这棉花拖出去，你剥，差不多你六寸七寸拢要紧哦，哎，拖落去，拖去棉花拖落去，弟弟，你就把它滚，滚，棉花滚，好滚，再滚，压着，把它撕起来，撕断哦，撕断哦，对，再过来，我跟你讲，来。我讲爱过来吃，好，过来吃，马紧，您尽量放心个用，按做吼，马紧吼，啊，唔过吼，唔对我来处理，哎，您拢免烦恼吼，啊，你回家来，回家来，明仔好了，明仔好了，好好了吼，来，妹妹来，我跟你讲，你过来，接手拉，好，这样拉平哈，等一下，来，竹竿拿着，你压着，压着。刚刚这个裂开，恐体验你感到较忝。我当然较忝啊，当然一定较忝的。其实终究的目的就是讲，从了解讲吼，咱将军就是做米皮的花园，也一个上重要是安尼尔啦。这啦，我该做这八领囡仔皮吼，差不多半点钟就解决开啊。啊，因为买啊，你无我受伤吼，你开的米皮吼，袂水啊。有的厚的，有的薄的。一定的，绝对的，做得不错啊。不错，你又被称赞了。啊，你有做吗？没有，我有做。你有做什么？我没做，其实做米皮其实先看就简单，阿无嘛是一件真艰苦，因为热，阿就满身冻汗，阿当然是这个时阵很体验，有时间很体验。阿你到寒的时候，我就无咧时间很体验，因为大卫生，我就无人去应付食呀。然后呢，穿衣服怎么穿？刚刚怎么穿的？啊，对，哎，他好厉害，好棒，对对，就是这样子。然后佼佼去找一下佼佼，哇，好厉害，甩一下，再甩，甩到那里就平坦。啊，赶快拿起棉被，然后挤盖一下。有没有很开心？对啊，他说他还要再做一件，我说不要。刚开始对啊，太有兴趣，后来做了就没有，慢慢慢慢就培养出兴趣了。对啊，有啊，他还画一个这个要折棉被的样子。将军做棉被成功。咱这棉花分作两种，这就是木棉，这木棉这无纤维，这是填充物的用的。啊，那素棉呢是糖色做棉被用的，吼、哦，迄就是棉花。这有迄个石头啊，啊，这软软，这种会当入枕头，你也袂做被。啊，阮较早咱拢入这滴被啦，古早滴困这吼头壳拢袂烧。啊，伊较早木棉是拢有籽，即卖伊困困咧枕头，伊迄籽会落规堆的落个枕头呢。啊，即卖人即卖有秃秃啊，恁拢无籽啊。这个有机械在装吗？还是还是有机械？就是可以帮忙冲，可是冲这样子硬硬的要梳开，还是要用手？以前就有木棉枕头，然后我们就去研究跟一些文献发现到它的纤维在植物纤维里面算是长度算很短的一种纤维，它这种短纤维可以给我们很舒适、很柔软的感觉。然后第二个，它是属于中空型的纤维，质量比较轻，它有高透气性，可以让我们在长期使用的时候不会很闷的，而且它可以在水面上直接浮起来。哦，它不会沉下去。它不会沉下去。最早期木棉是拿来做那个防水背心，那个最早期，因为它浮力很好。它的吸水量是它棉花重量的38倍。我们用它来做枕头，你流下去的汗液，它都会帮你吸收在里面。而且它有一个特别地方，它是它纤维它上面有一层薄薄的蜡，它也是我们像尘螨或一些害虫它不想居住的环境，所以它用来做枕头真是一个很好的材料。它缺点它不怕防虫害，可是它怕霉菌，因为容易吸湿，所以它保养方式就是要日常晒太阳。我们除了木棉之外，我们一直希望可以走比较天然性的材质，发现说为什么我们不要从在地的资源去做设想，所以我们在聊天的过程中就找，白河，然后发现白河有莲子壳，而且传统的老一辈的人家，他们真的会拿这些莲子壳去做枕头。我们刚设计的是一面是莲子，然后另一面是木棉，可以冬夏两用，就是夏天你可以坐在这边使用比较微凉，然后冬天的话这边比较软。像以前在做的绿豆，因为绿豆里面还有淀粉，就容易发霉。莲子壳它晒干之后，它就完全是一个干燥的东西，所以就可以用这个去做替代。其实发展到现在是一个很快速的、很制程的时候，很多东西都是追求简便、可机洗，
然后一体成型。其实现在科技的一个问题就是，目前来说我们不确定这个东西对我们以后是好的还是不好的，所以我们就一直设想说，哎，找比较友善的素材，因为这种东西也毕竟比较亲近我们的人体。欢迎回到南部开讲。台南的将军是一个靠海的区域，当地的青昆生和马沙沟这两个聚落更是从沙洲后来才逐渐淤积成土地。盐分地带独特的风情孕育出在地特有的生活方式。接下来我们就要跟着导览员一起走访渔港、渔村和扇形盐田。将军区，我们现在在青山渔港。来到将军社区，除了有农村的文化之外，也有渔村的文化。在渔村生活，一定要吃海产的 BBQ。所以，如果你到将军小旅行的话，一定要一起到青山渔港来参与渔获的竞标。在地的名字，我叫做青昆生啊，所以有的人都会说青昆生渔港。啊，正港的是青山港办事处。啊，我青山渔港民众来的话，他们也可以先看看，因为我们两点开始拍卖，啊，一点四十的时候就开始过磅了，那你得先注意自己的目标，看看哪些，然后两点开始的时候再跟着参加拍卖。现在在做的是渔民把他的渔货拿来分装，然后称重，那他会把一楼一楼的重量还有底价全部都写在拍卖官的本子上，大家喊价的时间就会比较快。这个就是理货人，就现在称重完就一楼一楼就把它分好。你想象哦，如果你今天是很高档的石斑鱼，你放了两尾在那边，可能就已经4000多块了。那一楼人家怎么可能买得下？可能就是一尾石斑就放一楼，让价它不会太大。就是那个分装员就很重要。上面的吊牌其实就是渔获主人的牌子，白色的鱼篓是我们青昆生社区居民自己的渔获，那黄色的鱼篓代表外面的渔船的渔获。通常在地的渔获因为最新鲜，也为了顾及村庄居民的权益，所以会先从白色的鱼篓开始进行竞标拍卖。开始拍卖了。渔港里面通常都是只有承销人有资格进场去拍卖。挤那么多人的原因是因为它其实是欢迎游客来的。那如果一般民众想要买渔货的话，可以透过三种方式。第一个就是你跟承销人拿印章，是6%的手续费，然后你自己决定好你要哪一篓，请承销人帮你喊价，也是6%的手续费。承销人标到的渔货你再去选也是6%，所以有些人就看你勤劳的程度，你如果想要自己选，那你就是跟承销人拿印章。那如果你很懒惰，就去挑承销人标回来的就好了，因为价钱都一样。对啊，价钱都一样，所以就是看想不想要参与竞标的过程这样子而已。这个季节盛产的是什么？中秋节前后期都是螃蟹嘛，就螃蟹比较多，要虾子啊。蛤蟆的，像我刚才说的，蛤蟆有的是养殖的，那有的是野生的哦。因为用在地的，所以都用白色的笼子咧。所以呢，看了有什么疑问都可以问我，我们会知道，都会跟他们讲。其实一般的买
家通常都是看热闹，然后真正在竞标的承销人就两个而已，所以你会发现有两个固定的人是一直会就是比来比去的，那个就是这两边的承销人。然后承销人通常都不喜欢民众自己去竞标，因为都会把价钱喊高，所以一般的民众如果参与喊价，不小心把价钱喊高就会被白眼，没像花个到老了这样子。那他在喊的价钱是一直高上去吗？会一直高上去，也有可能会往下掉。因为拍卖官很有经验，所以他会先从网络公告的价钱开始喊，可是如果喊高了没有人竞标，他就会再把价钱往下修。通常渔获的主人都会在旁边，喊得太低渔获主人是可以决定不要卖的，有点像流标一样，只是他就算流标他也要付给拍卖的人手续费。担任拍卖官必须要眼观四方，耳听八方。一般我们拍卖都会以为说要举牌子或者是很正式的拍卖要喊价，那其实在于市场因为声音比较吵杂，也加上人比较多，所以大家有时候是透过类似像这样的肢体语言，只要这样弯就代表我要，或者是他会碰触拍卖官一直按着，就按到那个价钱他觉得太高不要他就放掉。你没有发现很多人会戳拍卖官吗？我爸爸如果自己来的话，我爸爸很过分，我爸爸都会提那个拍卖官的裤头，就这样给他提起来。加上你看拍卖官怎么可以是女生呢？他要接受那么多阿伯提裤头，怎么受得了？现场可以让消费者做第二次的买卖，那收取的金额就是6%的手续费。那也有一些承销人呢，他并不要赚消费者6%的金额，所以他会选择直接卖给餐厅。有的人不喜欢进去跟人家抢，也可以到承销人他们那边，承销人他们大部分都会先买去，然后放在地上，你看喜欢，它上面都有我们的鱼类的拍卖单。好，有的可能是承销人他们昨天卖没有完的，或是别的地方再来的，那就没有我们的拍卖单。所以要来的时候也要注意这些。这里上面旗呀？维卡旗呀。他说这个是旗呀，他要写一个是，可是我看不出来。这是它的重量。对，有些是写小数点，然后有些不是。那它这个是1斤850块，一共有3.6公斤。这一楼的价钱就是3.6×850块。这边的单位是公斤。是公斤没有错，然后你买的时候它加的那6%就是公斤变台斤的价钱。有一些渔港它是相较之下比较封闭的，它并不欢迎一般民众下去竞标。要不好意思处理，我觉得那个也就是青山渔港这几年会越来越多人知道的原因。将军区如果从古地图上面来看，会发现以前的青昆生聚落还有我们的马沙沟聚落是跟将军区没有连在一起的，它是离岸的沙洲。但是现在马沙沟跟青昆生都已经是跟整个将军区连在一块了，当然就会产生了一些对产业上的变化，例如靠近海边，所以我们有很棒的渔业文化，有渔村。区的青昆生聚落呢，之所以有这些弯弯曲曲的小路的原因，是因为它以前为了要防止海盗的入侵，所以它很多的小路的转角就会有这样子，让居民可以躲着防盗的空间。只有在地的居民才会知道有哪一些地方是可以躲起来，然后突击别人的。像这样子的建筑形式，就那么窄的路，在青昆生聚落里面是很常见的。一方面是海盗，一方面是海风，因为海风真的很让建筑，像这个建筑的水泥其实也会受到海风的影响，所以就坏得特别的快。那要通过这种小巷道才能进到青昆生聚落里面的中心，通过这个巷道之后就会到游客很爱的一个点，叫千贝博的冰店。我买五个四果。我们会特别介绍的原因也是因为它其实跟渔港的文化有很深的连结，渔获的冷藏会需要大量的冰块，那这些冰块呢，在渔获销售完了之后，其实还有其他的用途。假设我家里面今天煮了一锅绿豆汤，冰块撒入一点盐巴，急速的降成很低温，那我的绿豆沙放在那些冰块当中，就可以变成一锅美味的绿豆冰。这也是造就为什么我们台湾很多渔港的冰店都会特别好吃的原因。
这回鹅啊，刚好补鱼。各位朋友，蚵呢并不是一开始就长一颗一颗的，它本来呢是这样子连在一起的，开得像一朵花一样，这才是蚵本来的样子哦。我们现在台湾虽然有人是专门在养蚵苗的，但是其实这里的人还是习惯就是围起来让野生蚵苗自己附着，它不是像寄居蟹一样，它其实是这个蚵壳从这边来，从这边来，从这边来，四面八方慢慢长大，所以它才会变成像一朵花这样。很多的游客他其实顶多就是烤过蚵，那他都以为蚵就只有长一半而已，所以我们大概来看他都会吓一跳，他原来蚵长这样。然后我们为了要让游客知道就是蚵会长这样，所以其实我们会带着他串这个尼龙绳。这个蚵壳啊，剥完的蚵壳大概晒太阳晒个一年，有时候会到三年，因为蚵壳的需求量没有那么的大，因为养蚵也需要时间。串起来干嘛？串起来之后可以重新再放回去蚵架里面养蚵。这样怎样就用爱浪汤？哎，安尼蚵啊还未烧壳。那它在串尼龙绳的时候，就要先预留蚵会长的空间，大概15公分。安尼放咧海里，蚵啊个来挖。来跳咧挖。哎，个生几竿安尼吗？有。我们现在看到的就是虱目鱼鳞，那其实虱目鱼鳞指的就是虱目鱼的背鳍这一块。捕完的虱目鱼，不管是鱼温的还是就是捕捞到的，通常都是会送到加工厂，去掉内脏啊、鱼肚那一块，就会变成是虱目鱼粥的食材来源。那这一块呢，虽然有刺、有鱼刺，也有鱼鳍，可是它只要放进烤箱，然后烤到酥脆的话，它的骨头是可以吃下肚的。它是先腌才晒，所以如果到青昆生聚落的话，除了吃蚵嗲、吃冰之外，要带一些虱目鱼鳞回去当伴手礼。农村有渔村，那还有一个最特别的行业，就是它以前也产盐。我们现在在的地方呢，是青昆生的扇形盐田。它以前不叫扇形盐田，它以前的名字叫七股一公区。直到齐柏林导演拍了《看见台湾》这部纪录片之后，大家看到它的空拍图，才发现台湾有那么美的盐田。台盐在1977年的时候开发的，那是台湾战后唯一一个自己开发的盐滩地。那它的寿命很短，在2002年的时候就已经废晒了。那当时候开发的人呢，其实不是我们一般想的工人，在历史的资料记载上面，那一群人叫做军工协建队，协助建设的队伍。但是你只要讲环狼兵啊，人家就会知道，主要是由我们当时候有一些罪犯，他需要服刑，那他就来这边做这种劳工开发的动作，然后去减缓他的刑期。有一个东西一定要介绍，这里来到盐田呢，有一种植物一定要认识，那就是我现在看到的这个，它称之为盐锭，也有绿色的，也有红色的。如果你有机会到扇形盐田，你可以拔一片这个叶子，然后放到嘴巴里面嚼一嚼，会发现它是咸的。它在当时候对这边的盐工来说是非常重要的植物。当时我们的盐还是有管制的，那盐工即便自己晒盐，他也不能私带盐巴回去。如果他们想要补充盐分呢，就会摘这个盐锭回去入菜，或者直接放到口里面咀嚼。对农夫来讲，盐锭也是一个很重要的作物，因为它代表这一块海埔新生地的盐分已经降低了，已经可以让盐锭生存，所以这块田它就比较可以耕作。扇形盐田从最远的地方开始引海水进来，它分别经过了大蒸发池、小蒸发池、养乳池、结晶池，最后才到我们最顶端的收盐区。那它之所以会成为扇形，其实是因为这个地方地形的关系，所以它才顺势开发成这个地势。那扇形盐田以前又被称叫做孤岛盐田，当时候开发的时候并没有这一些桥，所以它是一个完整被包围的一个盐田，是渔船的航道。对，这个是北航道，这是西南航道。扇形盐田以前并没有台盐的铁道火车，当时候它就是直接用船。以前西南航道还通的时候是从西南航道，然后再送到高雄港
去做集运，就出口吗？对。整个将军区最早晒盐的聚落其实是马沙沟聚落，后来台盐决定在青昆生开辟这个盐滩地的时候，其实盐工并没有那么的好找，所以他为了要释放诱因，他就新建了很多的盐工宿舍。像我后面这一栋呢，它其实以前有3栋32户，到现在只剩下1栋1户住在里面。这个住在里面的爷爷呢，也是以前善行盐田的开发组的组长，那负责晒盐。我就是30多岁来这住一只鱼，住40多冬啊。它里面的氛围非常的宁静，真的非常的宁静，就是很像一个失落的角落的感觉。我们每一次带团到善行盐田，都会请我们的学员带着垃圾袋一起参与净滩的活动，因为在善行盐田，它现在虽然已经被列入我们文化部的文化资产里面了，但是其实它还没有被受到很大的重视跟开发。那我们希望借由带着游客来善行盐田，让游客知道原来台湾的制盐历史、制盐的政策，甚至是现在已经废晒的盐滩地发生了哪一些事情，大家可以对盐田、对盐业政策有多一点的了解，带动大家的重视，然后让也许公部门可以对这个地方有新的想法，然后让这个地方可以产生不一样的美好的事情。将军这几年有一些年轻人返乡，他们用2年的时间来做田野调查，找出在地最精彩的故事，发展体验旅游行程。而接下来一波一波涌入的游客和从外地进到将军来做社区改造的大学生，也都让这里变得更加热闹。接下来我们就要继续跟着导览员的脚步，品味小镇风情。其实，在台湾叫将军有2个地方，一个在台南，一个在澎湖。那我们现在在台南的将军，其实指的是以前的施琅将军。那是因为施琅将军的关系，这里大部分都是施琅将军他的租地，那也有他的部下姓吴的人家，所以我们这边老一辈的人会称呼这个地方叫做旧曾江庄。我们现在在的这一条街是江庄的大街，在台十七线还没有开通之前，它是主要干道。在这条街呢，不能错过的就是水莹姐的早餐店。水莹姐早安。早。这个里面是加了什么？面粉跟太白粉而已，加一点点糖跟盐巴。OK。蛋要加几颗？2颗。水莹姐的早餐店呢，是江庄唯一有用面糊自己做成蛋饼的早餐店，所以到假日的时候，一些返乡的青年就会来这边相争要订水莹姐的蛋饼来吃。如果你们到将军，一定不能错过水莹姐的蛋饼。这一条街从日治时期就住着很多的士绅，其中一位最有名的就是我们的吴兴荣先生，他是盐分地带文学的大家，这里是他的古厝。他的林盐演派其实是指他当时候的文学的流派，他把他们自己取名叫做林盐演派。但是这一间古厝，我们大部分都还是会念盐林古厝，因为他们是从盐林来的，盐林是他们的堂号。那到了现在，虽然这里已经没有盐分地带的文学活动在这里产生，可是你从它的拱门还有它里面的彩绘，还是可以感受得到以前古色古香的气氛。阿公，这个是你会在做的？对。啊，会在几点起来做的？会知啊，10点看人去早卖啊，晚卖啊。那是啥？用藤格买做红线，用藤格、蓝格啊，红个绿叉叉啊，个在个个个架起来，咱就格啊红。所以是色个就对啊，绿叉过。就是第二方面可以来看。爱跟囡仔时代啊，无差老远，也学着做。
啊，就拢是家开店。有、哦，家开六十多年。啊，师傅送你一套工具无？有啦有啦，拿迄、那个几支啊烟啊倒来。不是讲迄个出差个爱送一套工具。无啦，我遐好个，他去找后遐坐通送。一开始，米罗爷爷跟秀兰奶奶他们是很排拒让外人进到他们的饼店里面的。他会觉得他的饼店小小的，然后旧旧的，没有什么可看的。他不懂为什么要带人去他的饼店。那一次两次，他发现我们带进去的游客品质其实素养是不错的，然后也很喜欢跟爷爷奶奶聊天。那爷爷奶奶就会觉得哇，好像孙子孙女回来看他的感觉。那社区的老人其实最需要的就是陪伴跟肯定。那我们带进去的游客可以给他这两项很重要的东西，所以他就会期待说，他就叫我乐开，你当时可不可以带人来阮家？他就会有这种期待，然后看到你就会很开心。他家人那里拜拜拢做些红片菇，一条做几百斤呢，做数量吃。这样分这两家，做生个家都甜啦，做做就好多。我来做一只鸡啊，嘿嘿嘿嘿，你这只个鸡啊，念嘛无落来。没啦，该讲鸡。细只手盘大只，没落来。没啦，我知影这只鸡啊。现在发过是要拜拜要用的吗？这拜拜要用的，挺贵发贵的重啊。哦，咱家算若要拜天公，就爱用这三项点着的啦。卡像那过去拢来爱食饼，啊，即马无讲咧食饼，吼，伊讲汉饼，伊卖做真济啊，即马拢无啊啦，算做讲四件过啊啦。豆角，食牛啊，牛啊，安尼好啊。你爱做一只鸡啊？奇怪，我若带人来，大家安怎念都念袂水，看阿公咧身体壮壮的咯，阿西呢？嘿，西古真咧。要不阿西讲就学西啊，哦，三年四月一年呢。干嘛？好感咩啊？对，我爱一个红的，爱挂地印的，好安尼。阿姐，看你阿姐都袂使呢，无挂地印的。阿姐人去写信的啦，地用人去写信的。你有做地啊？阿只鸟啊？鸟啊？地用。阿干有只鸡啊？有只鸡是啥？一副地用啊？有。阿你何做一副地用？有。二十岁嫁好伊，做到即阵八十三岁。拢爱透早起来对无？嘿啊！做几月要困嘞？人阿咧赶几月要困，一累啊几百斤啊，啊就爱做较富个，无富也袂使个，要收场啊啦，嘛无少少人咧吃啦，啊到即站拢无聊啊啦。我今结婚，我来饮饼。好，好好。讲有影呢？真个。看要食偌济。其实在整个西部的海岸线已经打破了嘉义县或者是台南市这个疆界，就很有趣，就是游客从布袋去那边玩，然后玩完之后呢，风尘仆仆地绕过了将军，到达了七股，然后到盐山去玩，然后玩完大概已经傍晚了，那就回到安南区安平那边住，然后接下来隔天在台南市玩。所以将军明明就有很多很棒的人文，可是就这样子被跳过了，那我们就觉得还蛮可惜的。我觉得与其说是旅游的潮流，不如说是大家对在地文化的重视其实是慢慢的有越来越觉醒的感觉。大家开始会发现在全球化的浪潮之下，反而在地文化才是最珍贵而且最温暖最可以感动人心的。我们回来也是因为对这块土地有好奇心，所以才能认识那么多人。今天我们上大月，在咱南部才有啊，在拜这太祖啦、佛祖啦，拢聚集伫八九月才生日，嘿，啊，搁祝生牛啊，这拢是节庆生日，所以这两个月特别的忙，
很多聚集在现在要交货。冯茂很有趣，因为冯茂的上汉他是第四代，本来想说如果是要把重点放在老产业的话，应该要把重点放在社区的长辈，但是后来发现哎呦有上汉这一号人物在耶，那对我们来讲那是一种鼓励，就是原来社区不是只有我们两个年轻人在做，不管是文化上的传承还是记忆上的传承，那个无形当中会带给我们很大的鼓励，那感觉像是英雄惜英雄，就是有青年回来我一定要好好介绍你啊，你没有女朋友我一定要帮你找到就是适合的对象，那种感觉。你的碾片现在有工厂在帮忙碾、然后这个线就是让它抽这爽、然后各个两条又爽把它甜这会来变这香菇爽。我觉得你把鞋子就好呢，一是两条爽把它加这会它要用双骨比较漂亮，当然骨线有分很多种啊，只是这种双骨比较常用，然后三骨也可以啊，或者是你再把它退火之后再烙一骨就更多骨了。阿来甲我做伙哦，阿来就当甲摆起银片恁摆啦。银片嘛，吼，这都是银嘛。对，这些都是银。海炼好之后再把它做焊接。你几岁啊？我今年30哎，本来是18啦，但是不知不觉就变30了。要讲是从我阿祖，阿祖他以前在将军地区，他叫做潘银友啊，他以前是在做牙齿的。其实银以前非常不普遍，很少银帽，就基本上主业是牙齿。那到了我爷爷的时候才正式开店，那我阿公在三个小孩，然后再接到我，回来接几年，我到现在大概7年吧。那个硼砂的水，他等一下会助汗。上面有一些药剂要把它弄掉，然后丢进去。就是我刚刚是这种用硼砂，它硼砂它会把它洗掉，留下就是干净的银。那之后我再把它旁边剩余的东西有没有把它剪掉之后，就是还是没有变成成品，还要继续做。我一顶帽子大概会有几个小组件组起来，这个算大组件，因为它算是它的帽体。刚刚粘的就是这里啊，就是这一个盐的底板，那我还要再去焊它上面的珠。所以你可以看到说，2、3、4、5、6，一个后筒就先有6个，然后7个、8个、9个、10个、11个，它的底板有11个去组成，然后再去做这一些细部的东西，这一些小饰品，这个就是我们台湾神明头上戴的官帽。这要多久才能完成这样一顶帽？假设说单纯只做一顶的话会比较久，但是如果我同时间一起做步骤一样的话，这样会比较快。最快的话20几天可以做4顶。所以现在短问你一天要做几个小时？每天的话都是我大概是6点半起床啊，然后晃了晃会晃到大概7点半，然后7点半开始做会做到大概9点半10点。每天都这样啦，所以大小月我已经不知道什么叫大小月了。等一下，9点半10点是 AR 没？9点半10点是没有停的。哦，安尼超过12个小时哦。啊，当然自己的工作啊。谢谢你。啊，谢谢。有啥子啦？那车？啥子啦？真紧哦。对，我看。啊，你这点是重的哦。哈，我给你洗洗换换，这点不是用的。一定是，啊，纯银可以变成镀金，镀金，镀传统金。这个是咱去迄个观音庙时候咧看，通常阮若看到这个色的，就会去看伊有龙啊球。那是像安尼上色的有啊，阮就会知影讲你差不多是拜倒了的神明，因为这是咱南昆星特有的颜色。啊，这个色基本上成本嘛较无按贵。你若来到像这个纯金的电镀的话，有无？伊就会较贵些款，需要去加迄个电镀金的部分，所以它就变成一个传统，我们就称它做传统金了。啊，伊说你家己镀金洗掉嘛？啊，对，可以洗掉。所以它还要再镀成这种颜色。那国小的时候就有在帮忙，那时候人家在那边功课写完去玩，我就要在那边。拔帽子，拔一顶10块钱。啊，迄阵个刚刚有兴趣啊吗？小朋友比较难说，只有兴趣。
但是不讨厌啊。珠宝奴的话，能保留的我们会尽量保留，因为毕竟那是成本，我们把它洗一洗。但是上面的绒球那个黑掉没有办法，都会把它换掉。就把它表面的脏东西全部都给它烧掉，对，像这样洗就会变白。那我们再去药水给它摇一两个小时，然后我刷这个给你们看，脏的东西不见之后没有？看我拿通刷给它刷一刷，它就变亮了。然后之后再送回去电镀。一般大概多久会洗一次啊？一年算很常洗。那你如果两年三年的也有，当然我们不会把它泡得太超过了，不然它其实可以泡到像镜子一样变亮了。那如果假设坐着时光机回到了以前，有没有？我们就会拿玛瑙刀在那边刻。玛瑙刀哦，对，这是精工工具的，精工店很多。那就用这个在上面刮一刮这样吗？对，它就变亮，所以以前耗光的程度比较不那么有用。这个产业会不会慢慢就消失吗？不会啦，我认真做都不会。啊，这个就比较古法，就是我们台语在讲就叫勾贴，那功法也是纯古法去打出来的。现在大部分是掐丝为主。其实以前掐丝会比较费工，因为以前没有机器去拉线，所以他们就会选择用敲打。那敲打耗的是什么？耗的只是时间。你可以想象它本来是一个银片，那你要把它整体做成这个样子，其实靠自己的头脑比较重要。而且我的工也一直在成长，这是对自己的责任制啦。不要说对自己啊，对客人啊，目标吗？认真做就好了，没什么目标了，凡事尽力最重要了。我们将军区最迷人的就是人文。社区里面呢，有一位生活艺术家吴土川老师，以前是木作匠师。那现在我们到的地方呢，就是他所建造的遗园。他整个遗园几乎都是用废弃的木料搭成的，进去看看吧。这个是我在这里出生的地方。遗园是因为纪念我的母亲呐、我的母亲叫蔡秀仪嘛，那本来是一个空地嘛，后来回来以后退休了，回到这边来才开始慢慢自己做的。可是你学过园艺造景哦？有兴趣啦。原来远远见那种东西，你们知道那个是什么东西？那个牛车的。没有牛车，在东西那就不是滑了。那个以前那个地壳有没有？哦，那个龙骨车的车轮。哦，对对对，龙骨车那个也是捡回来的。看它正好做起来，本来是还可以。以前刚我回来的时候，收集一些那个老旧的东西啊，被那个老一辈人骂的要死。对对。啊，别人会直接那定的。把东西做起来，哎，他们哎还不错啊。樟树这么大，这个本来就在，差不多30，超过30年。但是在乡村的地方哈，家里哦，一般的老一辈他不种这种东西。为什么？它的阴呢，伤不吉利。对对对对，一边老一辈的如果种这个，他就叫你砍掉。可是樟树桑葚难忘是配会，对啊对啊，它那根部什么都可以当药，而且那个桑葚的果实又很好的水果。农村有自己的生活智慧，像这个桑树叶烤茶呢，就是我们土川老师教给我们的生活诀窍。你只要把桑树叶卷起来，按照它的叶脉这样子卷起来，然后它的叶梗再穿过去，再把它放进去烤箱烤一烤，出来就是一壶很香的桑树叶的茶。的奉茶，哇塞，自己做的超漂亮的，就跟着音乐然后喝茶。我们都是用这样做，然后绑着这样。
这样这样一直走。中分诶，这个所在是可害的所在，土壤拢是沙子壤土，冇咸分啦。到了冬天的时候，也东北季风一吹吼，真大，大部分拢是根茎类啦。芦笋是高雄拢进口一成，干那咱本省啊，所以这个物件就是无产销的问题。咱要袂甲做品牌进程，要拢头里个七八十块，所以一稳定啊，做起来拢头收个二三十万左右。大家都讲啊，这个商家可能有法度生存。这是打出出来笋啊，吼啊，伊个叶盘伫遮，叶盘啊，啊，遮这个起来，咱甲挂起来，伊边啊伊个去剥啊。产季差不多三四月那时候最多，春天。所以因为恁是芒熟，所以全年拢会当采收。系啊，有。顶管迄个芒较尖较水啊，啊那个开花啊，哎呀，一直大，敢会干去啊？哎呀，一撮长啊，都爱采收啊。哎，啊你啊，佮烧长期到底吼，市场也较卖啊，所以这袂使破病啦。艰苦嘛是得爱佮再来做。明天就刮牙也得爱割掉啊。我们在市场上买到的芦笋都是非常漂亮的，然后都是齐头的芦笋。那其实芦笋有长有短，在采收完之后是需要经过分级、经过包装、经过裁切，被市场淘汰的那一段我们就叫做下脚料。下脚料如果没有在开发应用的话，它就是再放回到田里面去做堆肥，就浪费掉了。社区的问题其实就是少了中间那一块青少年的活力，所以我们就也帮社区写了一些不一样的计划，希望招揽一些大学生在暑假的时候是可以进到将军社区驻村。我们会做到芦笋籽这一块，也是想说之前有人像是树叶啊、枯枝之类可以做成纸浆，那我们想说，那我们就也试试看，把芦笋也拿来打成纸浆做做看。它没办法像一般的造纸，就是用摇的这样子，所以我们是用手铺平的，所以它一定会有一面是粗糙面，一面是光滑面，因为接触平面。那它光滑面其实摸起来很像皮革的质感，那它的韧性很够，它可以做凹折，在凹折过后可以做缝制，因为它有一定的厚度。那因为它只能在大太阳下曝晒，如果没有曝晒的话，应该它会有霉味。可是如果曝晒完的话，那它闻起来会有一个淡淡的牧草香。之后的延续计划，我们想要把造纸这一块，然后推广到社区里面，然后让游客自己亲自体验完之后，可以把这一张芦笋纸带回家做纪念。这样，我们一开始回来的时候，如果问社区的长辈，我们将军社区有什么好玩的，大家就跟你说没什么好玩的。然后你问在地人将军有什么，他说将军在哪里，那个对我们来讲就是很心酸的回答。怎么会没有什么好玩的呢？农业就是我们的根啊，我们的文化就是农业，农业最好玩。对我们来说，在地旅游接导览它只是一个手段，这个手段它可以成就我们做社区营造的这个目标，然后可以让外地的人知道说，哦，原来生活不是只有一种样貌，让外地人认识将军的美好，让在地人可以肯定自己的价值，这个是我们最重要想要做的事情。最在地的生活才是最美的风景。希望今天的节目能够带您从更多不同的面向来认识台南的将军，也认识台湾。感谢您的收看，我们下个礼拜同一时间再会。